6月16日香港女歌手容祖儿的生日，她当天在社群平台分享多张美照，照片中她将头发扎起来，身穿低胸紧身中空装和蓝色牛仔裤，大是火辣爆乳和纤细的小蛮腰，完美的腹肌线条也相当吸睛。她同时发文写下生什么乐来着，很开心的一天。她的闺蜜蔡卓妍也在微博发文为她庆生，她发文写道：又到了我们祖儿的生日啦，她除了祝好友生日快乐，也祝福对方年年岁岁健康平安，一直都很快乐。另外她还开心和大家分享多张庆生照，特别是其中有一张照片，两人还嘴对嘴热情亲吻对方，照片不但散发温馨又欢乐的气氛，两人可爱模样也直接猛翻大批粉丝啊。